能够啊，你那主人刚来呢，他就是要教育你，大家都不懂，要教育你。后来我才知道，他修法是你跟他通的，不是我哎。结果我们都忘了，所以要灌顶个头伸过去就好，都忘了那一尊，所以才会一直疏忽修这个法，修那个法都没有办法相应，就这样。你要买供品，要先供养他。啊，一般来讲，很诚心要接受这个法，就要先念他的圣号，不知道他的咒都没有，就一直求他摩尼之天菩萨，摩尼之天，然后就一段时间就供养他，供养他，让他觉得，哎，你真有心要学我的法。然后呢，你真的机缘，你觉得说可以了，我真的很希望修你的法，然后就买供养，然后就灌顶，这样就不一样。但是我们一般人都没有这样做，所以修起法来就很难感应。好，嗯。就是这样，所以这给大家一个参考了。前师尊对我这样子要求过，我一出来我就开始问大家，你们有没有过这样，给我参考一下，要供养什么才叫做广大供养他。结果我问遍了西雅图所有的上师法师，没有人跟我回答说有人曾经过这样。我说那不是拿我来开刀，对不对呢？对不对呢？好吧，那我也不知道怎么样做才叫做广大供养他，那我也不清楚。所以呢，我就叫他们这个西雅图雷藏寺的师尊的真佛密院的彩虹山庄的法师的住的，通通你们要什么，你们需要什么，一个清单写给我。那我就想过，师尊曾经讲他的师父叫他供养100盆花，50盆红的，50盆白的，那我曾经听过这样，我就去买100盆花，这就花一种哦。那你们知道那个 Costco 你知道吗？美国那 Costco 不是有那个很大的橘色的那一个吗？我去 Costco 推2部这样的车，又去那个日本城，又是中国城，又是广东城，哇，那个车子去租那个旅游车，哦，来来去去，来来去去，来来去去，一个人又搬又什么的。然后拿师尊供养的那一天，我就摆满了，差不多这样子啦。师尊的这个坦诚譬如就是这样，那后面坦诚，那师尊的桌子这样，那我们后前面在坐的，那摆到一半，你知道四周围摆一半，那师尊一下来没有讲话，然后就坐过来，一坐下去，这些活菩萨平常饿死，今天撑死。他平常就是佛堂就是这样子而已嘛，谁会想到要供养什么，就是这样子嘛，突然之间的货啊，你知道吗？他们只要写得出来我就买，就是不一样。那所以我们这个心就打开来了。师尊就是在给他知道你做得到，所以拿你来开刀给大家看。然后买到什么呢？买到师尊的面霜、刮胡霜，我们一闻有古龙水，什么都买，袜子什么都买，只要人买的都买，什么都买。他们说什么什么摄影机、少什么录音台，我都买，桌子没有都买，只要你们开个清单出来，我都买，洗衣粉、拖鞋、内衣我都买，就是这样。那我学到什么？不是学到说钱出去就好。我学到了，原来这么多东西他们都需求，我们平常都不知道啊。法师啊，一个道场啊，所以我回去了以后，我就针对我的道场，我就知道这么多需求，我人在上面没有注意到这些细节跟下面的反应。那有人需要呢，跟谁去倾诉？袜子破了，内衣破了，跟谁要？这些法师。没有枕头睡，枕头破了，棉被破了，跟谁买？所以呢，当我这样子出来，哇，我就知道要怎么去做，就帮助我心打开以后，我就知道平常我们要做供养的供品，就不是随随便便抓来什么的买了，就有意义了。先看哪个地方需要，买需要的拿来做供品，那就帮助我怎么样营运这个道场。哎，你们起来，脚会酸会痛啊，这个人供养他，对对对，好，你帮他带车，对对对，就这样子，你知道吗？营运就是这样子啦，啊，那其实修行就是要打开这个心量，那借由这样子的方式你才打得开，否则你就斤斤计较嘛，我的就是我的，为什么我要给别人？
所以密宗为什么要做供养？每一样东西还没有吃还没有用就要先供养给活菩萨诸尊，这就是在训练我们。所以我就说我经营紫莲堂这么多人，法师二十几个，好一二十个学校学生义工，每天张开嘴就百来人的口要吃三餐，你哪里有办法经营？所以呢，我曾经以前有一位法师就跟我讲，打电话到我家，气吼吼的跟我讲，立位上师啊，你知道我们怎么生活？我说怎么生活？他说你来看看，不要高高在上，你来看我们这些法师做牛做马二十四小时待命是怎么生活。我说请再说一遍，你是怎么难过吗？他说100块钱一个礼拜菜钱，你想想看，100块钱我们五六个法师是怎么吃啊？三餐啊，一个礼拜六天五天啊，然后一天打斋，就是大家礼拜六同修给人家打斋，礼拜天就交接了，你算算看我们怎么生存。我轮到我这礼拜，我100块钱给我，我就打第一餐就打死一半了，我后面的4天半怎么生活？我说你怎么打死？我买披萨啊。他说他买披萨大家吃啊，那披萨不便宜嘛，对不对？那你还有4天半三餐怎么算？所以他就火大了，他就不知道怎么买菜了，买菜买肉都不知道怎么做，所以他就很生气，就打电话到我家来吼我。我说法师，这就是不会经营之道的人说的话，我也是被逼着要经营才会懂得怎么样把这个道场的慧命延存下去，这也没人教我。我说我们的活动很多，没有人像我们在紫莲堂这么多活动，护摩活动这么多都没停的。我说很多人就会要买供品赞助啊，道场赞助啊，包坛赞助啊，这些钱我们就会拿来你们平常所需，一个礼拜的菜单把它排起来。我说我以前在加拿大的时候，我在加拿大做家庭主妇跟上班的时候，你们可以去问我的师兄，我可以3个月不重复一道菜，所以我现在天天重复吃菜，我都想到我以前不怎么过生活的，我可以3个月不重复一道菜一道汤，因为我很喜欢做吃的。我去学德国、法国、欧洲菜、广东菜、中国菜、浙江菜，什么菜，台湾菜，我去学那么多菜，怎么有可能重复呢？我一天礼拜一到礼拜天三菜一汤，我的食谱是写好放在贴在冰箱上的，我才有一个目标方向，今天要烧什么榨菜肉丝还是红烧狮子头、西湖牛肉羹，我就知道怎么准备，我就依我所要煮的菜去买菜，我不会浪费的，很容易不困难。所以我们家师兄那时候我们还没有走上这一条，为什么我的儿子刚讲那么恨我，以前只有他一个儿子把他捧在心上的，连穿着什么出去都配合颜色出去的，照顾他十几年，后来皈依以后人生命运都不一样。三菜一汤，我们家师兄5点下班回到家5点半就可以吃饭，再洗个澡，好开火，他喜欢喝点酒，我就给他添点酒，三菜一汤3个月不一样。在他喜欢看武侠小说给他租好，看到满意还给他拧好，对不对？他一坐上他的主座，喝口酒，吃个菜，吃个两口以后就会吐出一句话，哎呀，这就是人生啊。这是真实的话，我以前我做一个太太做到这样子，所以我有那一种心带到这种大的家庭，同样是用那一种心态在照顾大家，帮大家设想。所以我就告诉这位法师，
需求什么写下来，以需求来买做贡品。我们真佛中的贡品很活，你看也可以供菜供肉都可以，那金刚的供肉你都可以吃的，穿的用的都可以，你那100块钱是多出来的，你还拿了个本钱去花。我从来没有用过到那个钱，因为法师如果懂得我所说的，他就写下来礼拜一吃什么，礼拜二吃什么，礼拜三需要什么木耳香菇，什么都买好啊，干料都买好啊，最多就去买一些熟食啊，现实的一些水果啊贡品啊，其他的都固定啊，要什么都买了。连我们学校的学生没交什么学费，没钱，制服都在里面啦，所以他们才能够过啊。好几个都没交钱，还是这样跟我们大法师姐姐起来了，我就跟谁吐苦啊，就是这样子要来车要来那个地线歪啊。啊，你不懂你就硬碰硬啊，就皮啊，他才听到哦，是这样的，我本来就这样啊，我不是常见的你们缺什么吗，把那个 list 的单子写下来吗，你们如果没有写，我就认为你们没有需要啊，那就买一些大众需要的，弱势团体需要的。像我们10月几号连真法师跟几个义工就把我们这些贡品，这些牛奶奶粉麦片就拿去里长那边发给这些弱势的人啊。12月我们出我们还有一次啊，就是这样子，我们不去浪费的，看你怎么经营，看你怎么想。你如果不懂得，你就白白的就是这样过。我怎么经营这么多人呢、啊、不是人家养一个小孩都很困难的，我养这么多小孩，我还不只是内还是外也是一样的，万一出家的法师没得过，我还要照顾他们，对不对？很多很多团体啊道场我都要去帮他们熬夜呢，照顾哎，很辛苦哎，是不是？但是一间间的起来照常起来，我就很开心了、啊、我不是说去帮助的照常，我就要我掌控，我不是拍拍屁股就走人了，我只要到这个道场来，好啦好啦好啦，完了回去就不认识人了，不然我做不完呐、啊。我的个性就是这样子啊，我不会去回头说，哎呀，谁怎么样啊？你们怎么样啊？你们又怎么样？有没有请其他上司？哎呀，把我忘记，还忘恩负义，我才没有嘞，了缘呐、啊，缘生缘起，我是最清楚的，缘生缘灭，在一起就是缘，生起来了，走了，离开了就是灭了，就是这么一回事。人生要这样子豁达。才有办法度过生活，这个也挂碍，那个也挂碍，这个也抱着，那个也背着，就辛苦嘞。要放下，要当下，就是这样。这是我个人呐、啊，你们在修行的过程当中都可以参考，啊，这些修行的人，好的我们留取，坏的我们不要，截长补短就是这样。啊，那你要很多方面，哪一种比较你觉得适合你的路线，适合你的个性，适合你的喜好，那么你自己选择去修持。不是每一个人度得了所有众生的，你像师尊度得了我们，因为我们跟他有缘，他所开示的我们觉得很好，他的穿着我们也觉得很好，可是不同这方面就觉得穿金戴银像什么修行人，是不是呢？修行人就是要朴素，最好身上补几个洞，是不是这样子讲？这才修行嘛，不爱钱嘛。我介绍一个师姐，一个女士去问事，她从头到脚就喜欢叮叮当当挂一堆，那人家就跟她讲，嘿，修去见我们师父要朴素一点，10个指甲都颜色都不同。手上10个手指8个手指都是戒指，嗯，不要那么夸张啊，朴素一点。他说：“可是我都习惯这样子的，我喜欢这样过啊。”他真的去以后，戒指10个差不多拔了5个，只剩下3个拔不起来，好，那就轮到他叫他了。
他去以后就别别扭扭，把这个领子拉高一点，把那个链子挂起来哈，遮起来，反正就装得好像都没有平常那样。结果呢，他手是怕师尊看到戒指，他怎么藏？那师尊就拿起他的问世牛一看，他一看到师尊哇那么大的钻戒，他赶快把手伸出来，遇到同好，哎就是这样子嘞。这就是姻缘嘛，你怎么办呢、啊？是不是嘛？他就很喜欢了，他觉得师尊不作假，很帅气，很帅直。法师谁敢这样子？出家众谁敢这样子？哇，他就好高兴哦，回来就很满意啊，当下就皈依啊。我叫他叫了两次皈依都不肯，他看到师尊戴戒指他就皈依了，穿的那样子亮晶晶的皈依了，他就好高兴。他看到师尊，最重要他不是只有说外表。他看到师尊虽然穿金戴银，但是两个眼睛射出来的金眼睛的光啊，是很金很纯，是那种修道人的光。他说看人是看眼神的，那么清那么精，精明的精啊，啊精进的精，但是金光一闪，然后那么纯，那么样子的一种不掩那种藏心事的，没有心机的那样，没有闪烁。非常的直，非常的纯，非常的精，所以他说他知道这是真正的修行，不是看外表戴金戴银才叫。我觉得他不怕人家批评，你看你很好，今天如果你们真的有个一克拉两克拉，或是有漂亮，看你这敢敢不敢穿出来，遮遮掩掩的嘞，是不是呢？怕人家知道你有钱嘞，还怕人家抢嘞。啊，从哪里来？平常看你那么朴素，怎么突然抢的来骗来偷的？那你都不会自然嘛？那这些东西都是弟子送的啊。真的，我们送人家东西，他不马上拿出来用，我们不高兴的嘞。你如果说有一件衣服说我当场打开来穿给你看，你一定好高兴啊。什么东西都这样，你送给我吃的我不吃，你心里也不开心啊。你送过来我马上就吃完。你一定很高兴，说表示我喜欢你的食物，他就是那么直率。平常有谁这么样直率？那么他认为师尊的说辞，西方极乐世界不断的介绍，那里是多好多好，现在都过得这样不好，不吸引他了，还去那里干什么？给你知道，修真佛密法，西方净土就是这样子了，能够这样子了，吸引大家。过得那么苦，苦这个丁，苦那个丁，过得那么苦，那你真的好吗？哈，师尊的论言是这样子，这是因缘呐。我们以前都是走这样子的一种修为，所以在一起就很快吸在一起。他讲话不需要论经论典，啊，举例我们大家笑。啊，有的法师，有的出家众哪敢这样讲？举的例都那么黄呢，是不是？哪敢啊？可是他讲得很纯正啊，很自然。这世界上本来就是这么一回事啊，色相的世界啊。我们讲色不是那种男女间的色啊，只要是物质的现象就是色。你说呢？从上到下，从左到右，哪里不关这方面呐、啊？他很坦率的，他敢讲。人们就是这样念头，这么欲望这么强。你说来一个漂亮的女的，在座的男师兄，你们没心动吗？不会看吗？是不是？来一个英俊的猛男型的，我们在座的女的，也不会闭上眼睛的啦，我第一个先看呢。这就是色的世界啊，物质的世界啊，一定会受到这方面的影响啊，肯定会的。但是被影响的人会不会再继续堕落下去？他不动心啊，他照样欣赏，他不动念啊。一般人很容易动念啊，现在一个皮包钱拿出来，对不对？动不动念，哇，有这么多钱，哇，对不对？这个钱如果是我的多好，哇，
念头就来啦。以前在机场，我们跟师尊在一起，师尊要进到飞机里面了，有一个师姐很远，师尊你是赶师尊，我们就回头去看他，哇，鬼嚎鬼叫的，哇，在机场，外国人机场，大家都在看他，等等我师尊啊，那我们就停下来啊，对不对？那停下来，那个师姐就跑得要死要活，一面跑皮包打开，一面捞钱呐、啊，要供养师尊啊。那我们就站在那里看他那种动作，对不对？他一直跑一直叫，然后到师尊面前，他没有带红包了、啊，就一把钱就抓出来，都是钱呐、啊，师尊、啊。师尊当场就讲他，你不要以为你在供养我，在做功德，你知道你一路这样叫过来，一路这样子拿钱掏出来，你让多少人产生业障业啊，钱不入白，你这样子勾引人家犯罪很不好，你知道吗？是不是有多少是清纯的人，他只是没有说而已，念头纷飞。所以修行不是说嘴巴动作表现好像很端正，就是表示他心念正。所以很多人在讲，哎呀，你们心怎么讲，哎呀，你们是不是怎么样，我觉得很正常嘛，不正常是你啊，他哎呀哎呀叫。师尊讲的话有黄吗？是你念头想到黄了，所以就黄。你念头没有黄，你怎么想到他的说的话是黄色，是低级，是下流。你自己的心自心自造出来这些问题，是不是？人家讲色不迷人，人自迷，就是这个意思。那漂亮的小姐的她的色根本没有犯罪啊。为什么那么多人一夜就产生？如果是我的小老婆多好，跟她睡一下多好，摸她一下多好，那都来啦。可是，她很端正耶，是不是？道貌岸然还讲一堆道理，不简单啊，真的不简单。啊，我跟我师兄走出去，以前他只要多看一个女的，我就捏他。那现在只要男的过去，我猛看，你怎么像修行修到这样？不是有好看的我们就看啊，人家都不怕看，我们为什么不看呢？好的东西我们都人都会欣赏的嘛，问题是在你的心念有没有变啊？照看啊，我们在行者方面哈、啊，修行的方面，念头很重要。今天的这个大卫的金刚，其实我是很随性的啦。那老天要跟大家结缘什么，就已经讲不完。那其他的论经论典，当下书都可以买得到。哪个道场法师都有在讲，前人都有在讲，我们讲一些别人没有的，日常生活的佛法，每个人都会碰到，大家来聊聊天。那么有什么问题？我很想很想用一种方法，用比较快速的方法，让大家放松，让大家回归一些境界，让大家看看自己的前世、今世，或是自己的交往朋友的过程。但是那个都是随性的。像我去三重已经去三次了，去三次，一次是引领他们就是说去净土看一看自己的自信莲花，一次就是让他们去看前世，一次是让他们看今世的未来，然后10月11号就要看未来世我到三重跟他们这些领事义工，大家都很精进，因为每一次都要做功课才可以。他们也很愿意配合。然后呢，
今世的未来，我就要看他们，你们能不能善终往生，资粮具不具足，不要时间到了走不了，嗨声嗨气的，啊，叫爹叫妈的，你们看看您今世的最后临命终时能不能善终。就发现到好厉害哟、哦，好几只猪跑出来，然后那个猪还是盖硬的，已经被剥皮了，盖那个蓝色的硬的。哎呀，糟糕，未来是变出生道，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哇，这个今世所修的因，下一次要变这个果，大家还以为自己修得很好，阿弥陀佛。嗯，然后有的根本很昏沉，有的根本没有办法进。所以我就化为一尊大佛，化为一尊大佛接引他们进入他们的意识里面，好帮助他们。然后完了以后，我就讲，我化成一尊大佛接引他们。哇，在场好几个，我以为我们是观想哎，想不到有一尊大佛出来。结果上次你先讲，我们都吓一跳。我们有录音，我说不这样怎么办呢？大家都还昏昏沉沉，一片黑暗，雾茫茫。用这种方法快一点啊！现在叫你们修法，你们就比较困难去爬，怎样进入？我翻到用那个帮助很快很多。我到澳洲去有一个道场，也就是这样帮助他们，一下子心平气和起来，一下子要去啊进到净土的这种念头非常的坚定，到现在。哇，他们那样子入山摩地，一呼一吸马上就放松了，就精神统一了。哇，那个都练习好多次了，不是一次几次促成的了。那你们比较远就比较困难，下一次如果有这样子的一个调息训练啊导引，也许就可以跟连真法师讲，早一点要做一些功课，那也许这样就比较好，因为没有做功课，这样子的心念会比较漂浮，会比较好一点。我们试试看，我比较喜欢这样，对不对？就好像那个师姐，那时候常常听到干扰，听到有声音在骂他、臭骂他怎么样，他光讲师尊，念师尊心咒，就那个声音啊，禅师您就骂他，他光想我啊，禅师您也骂他。那段时间好辛苦，正好我们在做的导演，他来参加，然后呢我叫大家去看前世的书，人家的书都很好看，就他那个书写他名字破破烂烂，一翻开来黑烟蛮多的，然后还旁边人家不让他看，还阻碍他。那我一直提醒你要观想师尊的光或本尊的光照，随时有光，一直想光，黑暗更想光，那这样事先提醒，中间又提醒，大家就很活，记忆就很流行，就懂得去运用。但一下子他就想出来，最后他那本书放回去就新的了，是不是？就不是破破烂烂的。哎，你听他这样叙说，你们大家就会有算命的感觉，嗯，改善了，命运转变了，很好啊。那么看他的禅身灵，哇、哦，一只大蜘蛛扒着他，然后那大蜘蛛他也不知道怎么样，是大蜘蛛吗还是什么？啊，扒着他，他不知道怎么办。后来呢，蜘蛛是怎么样的情况？就下来就往我这里要逃我，因为逃不了他了嘛，就变样来逃我。你放心吧，你身上什么东西来都没问题。你说去找上司，不要再找我了，这样就好。对不对？就是要帮你们解决问题的，我不会怕这些的。人家一个禅师你就吓死了，我几千万个都不怕。对，所以这样就改善很多了。叫他做功课做到什么时候，加持服药给几次，上两下就改善很多了，气色就不一样了。我的刚开始的气色，哇，我用那样子帮助很多人改善了、啊，但是来到台湾没机会。我觉得蛮好的，我觉得三两下就走出自信出来，哇，对不对？像我那个小女儿妙行，我帮她弄一下，哎，跑到来世去了。她看到是一个外国人，金黄的头发，满胡子，拿个那个什么割草的那个什么挖草机啊，什么那些什么，不是镰刀了，那个锄子什么，锄头。她说：“哎呦，那在哪里？”
哎，我来试试这样，不要把它抹掉哦，像黑板一样擦掉。啊，很好啊，光一照，赶快啊，他来世不要变成农夫啊，他一变成外国人，又没有佛缘，在那个国家怎么办？所以如果你有这机会看到来世，你就赶快修改。啊，所以很多同仁不知道来世怎么样，真的很想帮助大家。是，本来是没有对外，我们昨天自己做一堂嘛。但是这个大会的金刚说，要做就做三坛。一般来讲，要供养一口气最好是三坛到七坛，但是你们都太忙了，就三坛就好了。这是所以呢，我说三坛，好吧？那两坛什么时候做呢？那要么他们不告诉我，一旦告诉我是马上就进行的，我的个性在不拖拉的，所以我说好吧，那就明天两坛，就是这样子来的。那法师说。那同仁可以参加吗？我说可以啦，可以啦，就是马上赶快发简讯，就是这样。啊，看谁有缘就来，因为金刚的除障是很有力量。我只要做金刚为主尊，一定是请他要来帮忙打扫一下，嗯，要清净一下。你们就是太少做这个结界，对，你知道吗？太少做这个披甲护身。保护自己的这个身坛神臂斋法，连晚上睡觉明光法都要做，你们都没有保护自己。嗯，有这样子，我们有写信去遥观那个四重结界。我跟你讲，一定要做。以前我就跟你们讲，你们我叫你们结界，你们听到团结，对对，就是没有做过。因为修密教的人是比一般显教的人、一般道教的人、一般教派的人，这个速度要成果，要开花结果是快一千万倍啊！你们不了解，我只是比喻这样讲，其实是不止啊，很快的，增加福分跟增加智慧，很快的，你一般人都不懂得供养。那再来，如果有教派就随意供养一个义士，完了就自己分着吃。密教是三餐都供养，不是只有法会供养，只要有吃有喝都拿来供养。你看你累积的这一个供养的功德就比一般人强多少，是不是这样讲？最快呀，你懂得在观想的话更快呀。你供养一尊佛是一尊佛，你供养一整排一整面一整个虚空，你供养多少啊？你换一个角度讲，这些供养是什么？是储存的能量，储存的资粮。哎，一般人懂吗？不懂也不会，就没有啊，就慢啊。那你一旦有，会不会招人忌啊？招人家抢啊？招人破坏啊？所以你不守护自己，当然很容易出问题呀。我以前也是这样，不懂啊，所以问题多多啊。自己没有出，儿女家庭都出啊。天天在救火啊，就是这样子啊。你简单就好了，你弄得很香，你身边有人抽烟，几个人抽烟靠近一下，你全身都是烟味啦，你的香味都没有了，洗得干净也没用啊。还被人家误会你抽烟了、啊嗯，你怎么解释？没有，那你身上怎么烟味？那个多少你都要跟烟鬼在一起啊？那个房间都在抽烟怎么办？很困难呐、啊，是不是？用这种比喻就知道，自己不要，别人都会影响你呀、啊，别人都会跳到你身上来呀、啊。不是说你已经做了就好，你出去外面满街跑啊。莲存法师坐在后面的莲存法师，有一年跟莲净法师回来台湾，要走的时候就到城隍庙，哪一间城隍庙？霞海城隍庙。霞海城隍庙。啊、哦，霞海城隍庙在那个佛林那边的，是吧？他们去那里拜，然后呢，不晓得是他还是莲净法师，就多了一个嘴巴。我们要回美国紫莲堂啊，啊，你们谁想跟就跟啊。所以话有时候就是这么一回事啊，请跟我来，那一句歌就跟着唱，结果他们没有感应啊，
也就没有什么了，就搭飞机回来了。那一天一回来，有个法师跟他睡同宿舍的一个研究，马上做梦，梦到满满整间宿舍都小一堆堆的。他醒过来马上就来跟我讲，上师，我每天睡都很好，就连准法师从台湾回来以后，哇，就带回来一大堆呀。我说你多疑心啊。真的啊，上师，我日有所思夜有所梦啊。哦，真的啊，上师，我天天跟大家玩这些，我都不要睡了，不要修了。所以我当然很多时候讲什么就把它砍掉，不理他了，再来自己解决，对不对？不能一下这样一下那样，每天跑都跑不完，快到最后一样样来，锁不能开的，钥匙插着锁开不了门了，就一样样来了。后来到最后，那莲秋法师他们就跑来跟我讲，上师啊，救命啊，门不能开啦，请帮我们清静一下去看一看嘛。我不喜欢每一个法师没有担当之任啊，总是要训练一下嘛。后来他讲，还好就过去了。然后过去以后，好，说门不能开，还不是开进去？开进去以后我就看，啊，叫我看看整个房间，我就看到一个灵，咻，好快。我说哪里走？就跑，就跑到灵存法师的房间去。我一看，躲在一个角落。我说你们从哪里来？为何来这里？他就讲说跟着他们来，他们叫他来。我说来了不是有去紫莲堂吗？我问，因为一般我们回来以后都到紫莲堂，紫莲堂有地藏殿，把那些灵留给紫那个精英府，由他们去教管，去训练。那为什么呢？为什么没有留在紫莲堂？他说紫莲堂的光好强啊，他们根本没办法在那边待。吓死了，那个光，霞光万道啊，好怕的，那么强的光，那么小小的鬼灵哪有可能，所以好怕，根本不敢进去，就护着他们又回到学校。我说那学校也有护法，哦对啊，护法好大好可怕，对不对？啊，就跟着他比较安全啊。那为什么跟着他？那为什么会发生这样门锁起来？跟着他就算了，住在宿舍就算。原来他们一出来，你不要看哦，就只有对面一条街哦，学校在对面，宿舍在这里哦，就正正对面哦。他们一出门啊，就被打得要死，黑鬼白鬼都打他们，台湾鬼。他说你听过吗？没听过。就是啊。你眼睛看不到的，眼睛看不到，大白天啊，黑夜啊，走路有谁？没有人就是没有人啊，无形的啊。你看到跟随来这些几个鬼啊，跟随你那时候几个鬼？72个打得要死要活哎，那个台湾鬼真没有用，一讲就激起了我的雄心，激起了我的怒气。我们台湾人怎么可以给人家欺负呢？太差了嘛，白鬼黑鬼红鬼一直在打，所以他们就怕了，赶快躲在里面啊，门都赶快让他开不了。真人实事啊，你别问他们啊，这种灵界的东西你没有接触真的不知道啊。我们做不完说不完，三年三夜都说不完真人实事的感应故事。但从这些才了解到众生，所以我看众生不是看有形无形，都是一样。我可以从你的身上透视很多的灵，背后的灵，身上的灵。有时候我在前面，我们在拜忏，搞在拜忏，我后面有眼睛在看，拜忏的人，什么事情？啊，有禅僧灵啊，拜，我去影响他们嘛，出来啦，不要这样。然后禅僧灵就伸出一只手，伸出一只脚，伸出一半，啊，被喘呢，对不对？你有越诚心拜，它就越化解。然后你再懂得用这里面的拜忏的这些词文，然后来忏悔，来流露，来影响它，它也跟着忏悔，就会很快出来。有一次我在修法，啊，修完法，
啊，我就看到，哎，这个师姐坐在那里，怎么有个老太婆拿个拐杖？你别给呀啦！啊，现在在做法会的时候，你别给呀啦！我活着的时候，你都不让我见我儿子，不让我跟我儿子生活，你硬要赶我，你脚少来了啦！是他的媳妇啦，说他不孝啊，就拿拐杖一直打他打他，我手就去拨他，就是用意念的手去拨他。我说你打他干嘛？他就跟我清楚，这个是坏人、坏女人呐、坏媳妇啦。我只有这个儿子，我什么都给他，他竟然娶了这个路人，对我怎么样？还现在报名表，还想这样写个名字，就想这样子摆脱我，想跟我这样化为这样子没有关系，我不可能让他这样子的，我要跟他讨回来。我说以前他无知，他能够帮你写这个名字，表示他这一世，现在他清醒，他自在，他惭愧，所以他希望你好。所以他才会给你写名字，帮你超度，请你能够接受他这一份歉意。好，我就跟他聊一聊，跟他讲，修完法，法会完了以后，平常超度了，没有父母，然后他就过来，上师啊，为什么我刚刚好，现在怎么这肩膀不能动呢？那你说呢？我来的时候没这样子，我现在这样呢，被打的啦。当然这样呢，我是说，你有一个婆婆哈，你以前是不是还不懂事的时候对她有一些问题？你怎么知道？我刚刚她来了，一直跟我报告啊。哎呦，那她怎么样？那她打你啊？就你现在在痛啊？啊，上次真的很不好意思，以前真的不懂，人就是这样子嘛，对不对？那现在他知道，听那么多因果故事，他知道不对了。希望给他一个机会，大家化解。就是啦，我说帮你婆婆皈依，观想他一起来修，穿法衣戴念珠，观想光明照照他，跟他讲对不起，以前我无知，所以犯了这些无知的业，对你不孝，对不起，跟他说好话，柔软他的心，他也皈依了，一起来修。一起来化解这些恩怨就可以啦。所以很多很多的佛法是活的啊，这只讲出来给大家做一个参考呀，讲不完啊，你们要听故事讲不完啊，讲三年也讲不完，因为故事太多了，二十几年了，怎么讲得完？每一个人身上都有故事。像我们那时候在做导引，这个连城法师嚯，他就马上变成在飞了，骑马在跑，我都还没有讲到那里，他已经在跑了，一步一步来，他已经在跑了。然后那一次是讲什么？那一次是讲好像妈妈哦，母亲节，前世的母亲，累世的母亲，凡是生过我们的母亲，现在在哪里？也许还在受苦。以前我们没有佛学、佛法，没有名师。这些妈妈去哪里？所以呢，就导引他们回到以前世的妈妈，怎么样去帮他们？哇，他就看到他很威猛，坐在马上，哇，那个刀啊，弯刀啊，哦。可是他在讲说弯刀，可是我说不止这个，我还看到你的射箭。啊，对对对，我的射箭，哦，那个手背好厉害，他以前是男的。就射出去了，百发百中了。但是因为太威猛了，是一个武才武将，这样子对面这样来的敌人呢、啊，他那一把弯刀，咻，怎么样？上半身就不见了，就是两只脚还夹着，这样子嘛。哎呦、嗯，这就是前世啊。我们的以前是造了什么，做了什么，真的不知道啊。所以这事就很多问题了。那很好啊，这样子的让你显现出来记忆啦，赶快想光照啊，把那黑暗把它抹平啊，消除啊，你就化解了那一世的因缘啊，恶缘啊，一次次的找出来呀。那前世今生的外国人、美国人就是这样子啊，对一个外国女的说她很恐惧水，
他的喉咙常常咳，肺部很弱，哦，他整个人常常处在惊恐之中，就去找那精神家，啊，那个去给他化解，他就跟他叫他放松，给他导引啊催眠，结果他一进去所讲的话，是那一个西洋人精神科的医生从来没有遇过的。每一次来就讲不同的故事，他穿什么衣服，哪一世，一共治疗一年半，讲出了他84世的故事。他终于知道说为什么他怕水，因为他曾经有2-3世都是淹水死掉，自然看到水就怕，然后在那边水中要淹死的时候，那种惊恐跟淹水的痛苦，所以这一次喉咙都有问题，你看看。所以前世怎么样会带到这一世的，如果没有把它平复的话，阴影都在。我很想帮助大家这样子，真的。那你如果那一世抚平了，你再回来你就安心多了，自在多了，你生活起来就不一样，讲大起来就不一样。我自己也是这样子的，那你会自我导引的话，你自己可以做哦，自己去做。但是你还没有到达那种功夫，你就做不来，需要人家帮助，啊，自己做，没什么的，不需要靠人家帮你问什么，大家都有这个潜能的。就好像我小孩子生病发高烧，我们当然很急啊，呕吐啊，烧一直不退啊，晚上我们也不能睡觉啊，那父母亲一定心很急，那我们就好，哦，也会心很急，给他药以外也希望上天赶快让他好，嗯，可是如果你有智慧的话，你有心量的话，你会扩开你的心去想，同样的时刻，这个时刻不是只有你小孩在生病，嗯，一定有很多很多的父母跟我们一样也这样子的忧心挂虑，小孩也是在生病，没有办法能够好好痊愈，所以你展开你的心量，观想你头顶会观想佛光铸造的本尊或师尊，同时也照现在所有地球世界各地在生病的小孩，让他们的父母赶快迅速减少这份挂碍。哎，我跟你讲哦，你这个心念一注入下去哦，你小孩马上好起来哦，功德力出来了，比你在那边哦，哎呦呀，我好头啊，你去把你洗脸了，够了，嗯，这就是一个修行人的本事，懂不懂得运用？不是两百坛是应该的，这是两百坛的法，但是四皈依咒要念10万遍，供养咒要念10万遍。大礼拜要念10万遍，啊，大供养咒要念10万遍，你们要做吗？要做，要做，做了以后，在那里才不会晋升。多少人皈20名也没做，这200坛修法是肯定要的，但是这个四家行的机构，每一家行都要去试试看，赶快弥补。因为这四家行是必定皈依的弟子肯定要做的，那多快以内做完是看您的时间呐，啊。那你大供养咒，供养咒一供养下去，拿个东西一供养，你今天要念多少咒，一起来念，就念1000遍，你不可能一直在放供品嘛，供品就放在那里观想。那你这供养咒10万遍念下来，不一样啊，有福分啊。对不对？你们没有做好这功夫的功课，当然比较问题越多，因为没有做好结界，当然问题越多，杀人那样乱来做贼的，你走出去，你简单讲一下好了，所以我就会讲，你没有供品，平常要买不是只有吃的，还没有用以前就先供养一下，什么东西都会附上去的。有一次的圣诞节我回家，我一开门咻，东西，我谁哪里走，砰，上楼一下子就跑到我大女儿妙华的房间，妙华正在打字，我一下冲出来，说妈你干嘛，哇，我就看到她跑到一个盒子咻就进去了，
我就马上去拿那盒子，他妈你干嘛跑出来？他爸就阻挡我，妈你拿那盒子干嘛？看我的脸好像很凶的样子，我这里面什么东西？他说我刚刚收到我朋友寄来的一个狗熊，一个狗熊。啊，我说真的吗？我打开给你看，真的是一只狗熊啊，都藏在里面跟着过来。你看看，妮妮妈妈说，哦，好漂亮哦，好好吃哦，好好喝。嗯，有礼拜啊，我穿衣服，哦，你就最喜欢试穿衣服了，哦，最喜欢买那个起来啊，都对的啊，都对的啊，这是真的嘞。所以我现在对买东西，我说哦，我还拜托嘞。很多东西啊，像在做这些东西的人，你怎么知道这些做的东西的人，这些工人有什么怨气？被剥削，那气都在里面嘞。那穿上衣服都不好嘞。所以什么东西都一定要放光照一下，你看，啊，念个咒。衣服每天要穿，衣服拿来要用夫人指令先结界再穿上，不要每天哦要穿什么就再穿，都要结界才不会有东西啊。你出去包什么东西来你都不知道啊。我将我那个大女儿圣诞节一到百货公司各自走个人的，否则买东西都会买到什么时候？你去买你的，我买我的，我们约好一个时间在哪个地方集合。所以他就飞走了啊，我就去做我的事情了。隔两个钟头啊，集合了，那我先到了，我就等他，啊，多了曹文言的15分钟，哇，时间到了，他看到他了，好高兴啊，大包小包走，啊，好开心啊，很小调，很小调就没关系，后面跟了4个鬼，我一看，啊，如果你没有感觉呢，不就4个跟着回家了吗？就这样子啊，那跟着走，我到车上，那你还跟着来，我就知道，可以的，是不是？然后这时候念个咒给他们，让他们各归原处了。人满街都是哎，你以为是什么？还过得很开心啊！那讲话都要结界的，不能偷听的，破坏。有时候你要进行什么事，怎么会不顺？看起来很顺啊，跟什么讲话？为什么？就是这些啊。这些干扰破坏啊，因为我们有经验，所以告诉你，不见得每一个人会告诉你这些经验，因为他们没有这方面经验。啊，我有什么经验就拿出来讲。所以以前我小时候，我爸爸是医生，啊，有一个人车祸，那我爸爸把他救起来，那救起来以后，他就向姐向啊，现在呀，现在对不起啊，啊，人家都以为他神经，因为到处都是鬼嘛，他就是躲来躲去嘛，闪来闪去。以前我们就笑他鬼来，鬼那神经病病来了，现在才知道啊，因为他打开阴阳眼啊，啊你撞到人了，你撞到人了，哪里撞到人？没有人啊，神经病，有啊，灵界的啊，所以很多时候真的，你真的没有接触到，你真的不知道，不是胡说八道，是真的不知道，那怎么办呢？我以前我们也不是这样子的，啊，现在变成这样就没办法，啊，但是我们不能像一般人不懂得控制啊，是不是？不懂得看啊，我如果真的要看，我都不要活啦，我把天眼就关掉。你看我现在有一个洞，你没有看到？啊，夜晚有一个第三眼啊，就把它盖起来，不要看，不然我。天天看这些，我不要活啦！我坐的地方正好是人家的球场，乒乒乓乓打来出去，那一下敲到我头下各方面，你怎么办？叫他们安静一点，叫他们移开球场，是不是？你激情太鬼迷。哎呦，我这也不是我要的啦，而且因缘这样子就走上这一条路了，啊，就给大家一个参考。就像有一个师兄，他说他家里怎么样怎么样，很乱很乱，心情很闷，做什么都失败，怎么样怎么样。那我当然就吵了，那吵他家里怎么样啊？
问题出在他家里一个洋娃娃上面摆饰品，放在那个柜子那边。我说你家里，他来佛堂问事了，我不到他家里，是我用眼睛去看的。我说你家里的摆饰桶上面有一个像日本型的那种洋娃娃，有没有？他说有。我说问题发生在这上面。他为什么？这个是什么样怎么样？就讲说这个洋娃娃怎么来。我说你讲的好像不太对，我们夫妻在问事。我就一直在看，你要不要我讲实话？他说你说上次你说我们有什么好怕人的讲的啦。我说这个洋娃娃身上一直发出讯息，说她是你的女友，哎，你抛弃她，哎，她堕胎死掉的，哎，啊，在场的太太当场发飙。我为什么问事就是这样，我告诉你，对不对？很多人不能接受的，是不是？可以知道别人不知道的，并不见得就是好的，你知道吗？所以我就不讲，因为大家都把它当作听故事，好玩，在讲前世因果就当作好玩，没有得到警惕，不懂得怎么样子来改变改善，那讲不完啊。所以就变成不要问，你知道，知道别人不知道的是很辛苦的事，知道这个人再过几年会发生什么，如果他不改变的话，他继续这样恶言相向的话，继续做不该做的事的话，继续这样摊下去会怎么样？你讲的谁会信呢？好像在诅咒他，恐吓他，让他心里不开心，干什么？是不是呢？想事先告诉他，提醒他，让他不要这个恶果。可是现在的有智慧人很少，不接受，很难。所以现在就只有过一天是一天，打哈哈，就是这样。嗯，现在就变这样子，不然怎么办？是不是？混在众生当中，有缘就度之喽。那有缘就度之就。像前几天我刚从香港回来，去医院里检查，然后出来在等我哥哥接我，我就看到一个差不多三十几岁的年轻男的绑石膏，然后坐在下面扶出来以后就开始拿烟盒，然后就抽烟，就一点烟抽了一口以后就往他那个旁边两三岁的女儿喷，他女儿也没有叫也没什么，可见已经常常习惯了。然后我就回头看到这一幕，看他的头上贴一个好大的禁止在此抽烟，要罚10000块。那我就走过去跟他讲，对不对？你抽烟就不应该了，你还喷在一个两三岁的女儿身上。大家都要活哎，所以医院才禁止抽烟啊，不要污染啊。所以我就好意思告诉他，他不理我啊，还喷我烟。对不对？那我就回头去找警察啦，找保安档。我说，如果你们要贴那张纸，就要认真执行，否则就撕掉它。我就这样讲，是不是呢？所以我就逼着他一定要去劝他。啊，那个保安才不好意思，歇了几嘞，要讲不讲不敢讲，台湾是怎么一回事啊？怕被打。这就是我儿子跟我讲的话，妈你会被打。都是这种心态，今天才会有这么多问题产生。我走在我们家的湖边啊，看到几个外老推着这些不能讲话的老爸爸老妈妈，然后他们就哇很开心啊，哎哇哇叫，他嘴巴吃点心啊，然后那个吃完那垃圾就往那个湖里那个小溪丢啊。我们前面有条小溪，这么漂亮的溪水，你将垃圾这样一个个这样丢，吃完的那些垃圾纸这样子丢，啊旁边一堆人在走啊，谁去讲？我就上前去讲，
是不是呢？照他们白眼，我也要讲，是不是？我过马路拿着拐杖，绿灯呢，斑马线呢，车子咻，差点撞到我哎！我那个棍子拿起来就往他车上敲，讲他们呢，是吧？车子就停下来，被我打了两拳，差点玻璃打破，谁敢？我儿子说：“妈，你会被打。”不管打不打，我都做。是不是这样讲？我看到前些时候有一个报纸，上面有一个那个中学女孩，就一个男的上去就摸她，怎么样？那旁边有个女的就看到，她就先跑去跟那司机讲，后面有个事了。哦，请他等下带到警察局，然后再来就跟那学生讲，他是不是摸你？他是不是在非礼你？然后那个女孩子就快哭了，这样点头，他马上就大叫色狼啊，这里有色狼啊什么？然后开始是车震，对不对？他就很生气了，他就开始好像要跑还是怎么样，然后这里面就有人，人家讲说正义女是不是？要取名叫正义女，有几人敢这样子啊？真的有几个人敢这样？大家都怕死，所以问题也会发生，因为是别人，跟你无关，所以你可以不要去。今天如果发生自己身上或家人，你怎么样？你会怎么样？我永远记得我小学，老师带着我们去一个小学参观，中间我们要尿尿。一个女同学跟我去尿尿，我们尿出来，厕所很长很黑，都没有灯。我们一出来，有一个男的露出他的下体，就往我们走过来。我们从来没有看过那现象，一下子不能反应，他就手这样张开来，一手抓着他下面，一手要来抓我。可是我们两个女孩子啊，因为我小时候被我哥哥他们练跆拳道，比有一些反应，所以他要来抓我，我就蹲下去，蹲到那个下面一蹲，我就跑出去了。我同学怎么样我不知道，我出去只是发抖，一直爬，一直爬，一直抖。老师也不知道在哪里，就一直爬，一直爬，不敢讲。这是我永远的记忆。若是你自己本身呢？为什么世界上没有人伸出这样的手出来？真的，我那一幕永远记在心里。肯定我那个同学遭了，一个团体带出去，根本老师就散开来了，哪有什么哥哥在照顾你？所以学法的人一定要正念。一定要正念，一定要正心，不要怕，会被打也是命中注定的，也有因果才会被打得到，搞不好你还打他呢，你没有欠被他打的，你还可以打回来的。我现在最近我就常常这样做，没有打我，我觉得要有人去讲，多几个人去讲，以后这些怪佬在吃东西丢的时候，他就会想到我以前跟他讲的话，这个丢的行为不对。我说你让这些溪水里面这些垃圾啊累积长成虫蚁飞出来，你住在这附近，你的家里常常有这些蚊虫，你也要清啊，臭味你也要清啊，多出来的工作啊，跟他讲这个环境要大家一起来保护的啊，你听得懂我说的话吗？你是哪一国人？他用眼睛这样，菲律宾还是印尼还是哪里，我可以找人家来跟你翻译给你听。要学习呀、啊！我已经看过很多这些老人家坐轮椅被他们欺负了，是不是不要这样子啊？我照讲我不管，对不对？我说我经常回来台湾，要一个旅行车
看到人家在抢，老太婆都跌在地上抢那个行李车，我就问那个管理人员，我说为什么这么少行李车，你们为什么不赶快去拿过来，知道吗？一般要抵达了赶快准备好。他说没有啊，就是这些啊。我说那我也不添加，没有办法，上级没有反应啊，我们跟他们讲不理啊。哇，我马上就拿来反应，一连写七张，一张怎么够，表示愤怒啊，抗议啊，不同名字。马上就添够几千辆来了，看到马英九在推嘞，人就是这样子啊，正义之声是要发出来的，否则你心里会遗憾的。你总不希望发生在自己身上啊，真的，这社会就是这样，做一些反应，观想你是把握的金刚，啪，蓝色的光变成他反应，变成他讲话，他们看到你会怕的，这是真的哦。你讲什么话他们都听了哦。啊，我的护法是不动你嘛。对不对？见到我的身体，见到我 的名，见到我的名号，见到都会断恶修善的。为什么不去做呢？监狱里都去弘法了，杀人犯都去度了，这些算什么？我们是这样的，你们参考看看。如果你们喜欢跟我接近，我就是这样的个性，对不对？你们可以去分辨，可以去各方面，我就是这样，我觉得应该这样做。大家都至少门前雪，等到很多问题累积起来，自己会被牵连，做一个问心无愧的人，晚上袜子脱掉都可以微笑，入眠都可以上升天界，都不怕，这是我的想法，做一个无愧的人。啊，这个社会人心实在太黑了。那都为了赚钱，我现在因为是麦克风的关系，但是讲也不怕了。有一个朋友跟我讲，每个人都喜欢去吃大鸡，都喜欢吃鸡腿跟翅膀，一只鸡就有两只翅膀跟两只鸡腿。怎么办？永远不够啊！所以他们就基因改造。那个朋友讲，基因改造的结果是什么？一只鸡有八只翅膀，八只腿。你可以想象这只鸡怎么走路。人心社会，为了私利不一样。我十几年前在美国一个养生中心去学习，做了六个礼拜，他们给我们看个影片，以前的土鸡养鸡呀，任它跑，四到六个月吃，后来欧罗肥发明的时候，抗生素什么种种生长激素的时候，变两个月。我们十几年前、数年前看的影片，两个礼拜。小鸡生出来就放在一格格的鸡柜里面，两个礼拜就膨胀了，连蹲连趴都不行，就这样撑着。这是一个投资东西，这样都没有办法。两个礼拜产量这么丰富，市场只需要譬如20000只鸡，可是你鸡那么多，100000只鸡、80000只鸡就要毁灭，否则流入市场价钱就低，就破坏行情，每两个礼拜就要杀掉80000只鸡，哪有时间跟空间来给你埋根火化，给你葬？所以就用那个针，毒针，啪，将每只鸡的那个洞出来，啪啪啪，再一啪，头就倒下去，然后这些鸡就拿去大笼里打，再加入肥料，再回来给鸡吃当食物。这个社会是怎么样的？牛也是这样，
猪也是这样，所以现在这些鸡猪鸭什么病都是这样来的，我们怎会没有病？人心黑到这样还怕人家打骂，豁出去了，贪到这样，坏到这样，怎么救？这沙婆怎么救？这是我的想法，尽一己之力。现在什么问题都有，很辛苦，修吧。所以就请佛注释，心中有佛，你才有光明，有光明，你的言行才会光明，才不会贪，才会欲望，才会造业。所以我说话的背后都有一连串的故事，不会莫名其妙断章取义出来的，知道很多的故事才会说这一句话，才会比喻这个故事。可不可怕？想象一只鸡，若给我们八只手跟八只腿，我们怎么走？用哪一只脚走路？多痛苦啊，多折磨啊。可是谁害他们这样的？因为我们要吃啊，我们贪欲啊，觉得好吃啊，所以没有办法去阻止这些人，我们一定要超度，要明白吗？吃喝一定要超度。不晓他们是怎么样子的情况，但总是因为来到我们前面，尽一份心引领他们，光照他们，超度他们，一定要做，好不好？好，因为时间的关系，又跟大家多聊一个多钟，谢谢大家。